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共丑陋面目大起底特别节目。中共二十大以后，善于伪光正粉饰之术的中国共产党突然发现自己再也无法掩盖魔鬼般丑陋的面目了。在官场，时任中共外长秦刚2023年6月最后一次出席外交活动后，便从公众视野中消失，原因不明，生死不明。退休仅7个月，年仅68岁的中共前总理李克强突然不明不白死了。中共前国防部长李尚福莫名其妙地被宣布不再是全国人大代表。中共前国家主席李先念的女婿上将刘亚洲被判无期徒刑，中共秘而不宣。30多年来，按惯例召开的中共两会结束时的总理记者会突然被取消。在民间，各界人士动辄因言获罪，首富、名人、明星频频被网曝，告密横行，全民抓间谍，二次文革山雨欲来。在国外，中共战狼碰壁，各种黑客、窃密、渗透丑闻曝光，特务被抓，各国联合抵制中共恶行，因利益分配不均，纽约爱国侨领在会上大骂中共驻纽约总领事是贪官、是傀儡，有机会送他到监狱里面。同时，神韵艺术团以纯善纯美的艺术形式再现共产党之前的中国，在国际上大放异彩。中共以下三滥的手段破坏神韵，被美国联邦调查局调查，在全世界丢人现眼。凡此种种表明，中共在走向解体，中国共产党已成为了人间丑陋邪恶的代名词。值此新旧历史更替之际，我们有必要对中共的丑陋做一个简要总结。中共丑陋之最，当属已死的前党魁江泽民。他每一次出访都拼命作秀，全然不顾外交礼仪。他不分时间场合吟诗高歌或卖弄英语，甚至在大庭广众之下抠鼻孔死盯着女人。这些丑态被广泛报道，成为了国际笑柄。1999年3月30日，江在奥地利总统陪同下到萨尔茨堡参观莫扎特故居。故居内最有价值的收藏品是莫扎特1785年购买的一架钢琴，据说除莫扎特本人外，世界上还没有第二个人弹过。钢琴前挂着禁止触摸的德语、英语告示牌。谁知奥地利总统介绍完这架钢琴后，将一屁股坐下来，开始弹奏《洪湖水浪打浪》。江的突发举动让在场的中共使馆官员大为吃惊。奥地利总统有心阻止，但顾及外交礼节也不好说什么，表情十分尴尬。1996年6月24日，当西班牙国王请江一起检阅三军仪仗队时，江突然从口袋里掏出一把梳子，歪着头当着国王的面梳起头来。次日，西班牙第一大报《国家日报》和其他许多报纸以头版头条刊出新闻图片，卡洛斯国王看江泽民梳头。1999年10月24日，江在法国参观一座博物馆时，竟然拉起总统希拉克的夫人贝尔纳代特的手跳起华尔兹舞来，这让希拉克非常不悦。法国民众更是义愤填膺，认为是对法兰西民族的侮辱。在1989年9月26日的一次中外记者会上，当一位法国记者问到因六四被捕的一个女研究生在四川监狱里被轮奸之事，江当众说她是罪有应得，令全球震惊。2002年，江去冰岛访问，当国宴吃到一半时，江突然站起来高歌一曲，在场宾主错愕不已，江的夫人王冶萍面部表情十分难堪。
整个情景被冰岛最大的日报以大幅彩照详细报道。2000年10月27日，香港记者在中南海问江泽民关于董建华在2002年香港特首选举中是否已经被钦定的问题，江顿时表现激动，大发雷霆，训斥香港记者 Too young 太年轻， Too simple 太简单， Sometimes naive 有时太幼稚。突然江又莫名其妙蹦出一句话，中国人有一句话叫闷声发大财，我就什么也不说了，这是最好的。次日香港媒体前所未有的齐声谴责江，这是自香港1997年政权移交给中共以来，当地媒体第一次对中共国家主席发起如此大规模的批评，指责江心虚与傲慢，几乎所有的报章都发表了江动怒的照片。类似这样的例子不胜枚举，网上有关江丑态的照片有很多，可以说江不是一个正常的人，他是一个集中了种种丑陋和道德败坏特征的人形大丑，愚蠢、贪婪、狡诈、凶狠、阴险、淫乱、小心眼、妒忌心重、表现欲强等。江的履历也是见不得人的，据中国历史学者吕嘉平考证，江有二奸二假。第一奸，江泽民的亲生父亲江世俊和江泽民本人都是汉奸。江世俊当过大汉奸汪精卫伪政府的宣传部副部长，江泽民则在伪中央大学接受过汉奸教育与培训。第二奸，江1954年至1956年在苏联学习时，与苏联国家安全委员会克格勃的美女特工克拉娃勾搭上了，江从此成为暗藏在中共内部的苏联奸细。第一假，江是一个冒充1946年加入中共的假党员，据中共南京地下党市委书记陈修良等讲，江不论是在南京伪中央大学还是在上海交大都不是中共地下党员。第二假，江是一个冒假的中共烈士子弟，吕嘉平考证后认定，当时投靠日本的汉奸江世俊不可能将锦衣玉食、爱吹拉弹唱的江泽民过继给声称抗日且穷困潦倒的中共党员江尚卿当养子。来路不正的江却有瞒天过海之术，在1989年六四天安门屠杀后，竟然入主中南海，成为中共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中央军委主席。江最大的丑陋体现在掌权期间犯下三宗大罪。第一宗罪，江是中共高层最严重的腐败分子和腐败的总后台。江以贪腐治国，提拔重用了一大批腐败分子，同时纵容其子江绵恒一边升官一边发财。在江家和江家帮的带头作用下，中共官场以前所未有的加速度变成权钱色交易的大卖场。第二宗罪，江是当代中国最大的卖国贼。江有一张与解体苏联、解散苏共的关键人物俄罗斯总统叶利钦紧紧拥抱在一起的照片，江双手搂着叶利钦的脖子，满脸堆笑，一副终于见到主子的样子。这张照片非常生动地将江的卖国嘴脸暴露在世界面前。1999年12月9日，在中共当政50年、实行改革开放21年、吹嘘取得举世瞩目伟大成就21年之际，在苏联解体8年、俄罗斯国力虚弱、叶利钦总统的休克疗法不奏效之际，江跟俄罗斯签订议定书，完全承认沙俄强迫腐败无能的晚清政府签订的不平等条约，将沙俄侵占的中国东北100多万平方公里的领土无条件送给俄罗斯，将出卖的中国东北、西北、西南的领土达170多万平方公里，相当于40多个台湾。第三宗罪，江是迫害法轮功的罪魁祸首。
1999年7月20日，将因为妒忌学练法轮功的人太多，听不进关于法轮功的任何真话，一意孤行，发动对信仰真善忍的法轮功修炼群体的迫害，制造了一场跨世纪的人权大灾难。这是百年中共史上最伤天害理的一场迫害，已持续25年之久，涉及上亿法轮功学员和他们的亲友，波及全世界所有国家和地区，迫害手段之邪恶超越古今中外，在国内外造成极其严重的后果，败坏道德，破坏法纪，毁灭人伦，腐败官场，祸国殃民。多年后，人们发现这场迫害蔓延至其他族群，活摘器官让人人自危，毁灭道德信仰，让社会堕落，让中国人互害。这场迫害的恶果和伤害已超过了许多场战争给人类造成的危害。2022年10月22日，中共二十大闭幕式上，白发苍苍的中共前党魁胡锦涛，因为对即将投票表决的名单有异议，被强行架出会场。在场的所有中共高官，无论是当初提拔重用胡锦涛的中共政治局前常委宋平，还是胡锦涛提拔重用的中共政治局前委员、国务院副总理胡春华，全都正襟危坐，无一人上前安慰一下。这惊人的一幕被各大国际媒体拍到，让全世界瞠目结舌。中共二十大刚结束，新一轮中共高层内斗立马上演。第一个中枪的是习亲自提拔重用的最年轻的党和国家领导人、国务委员、外交部长秦刚。2023年6月25日，秦刚突然被失踪，之后被免外长，再被免国务委员职务。秦刚曾在3个月内实现3级跳，从副部长级到正部长级，再到副国级，可谓火箭般升官。却在升任外长仅7个月后被免职，成为中共建政75年来任期最短的外长。第二个中枪的是习亲自提拔重用的党军队国家领导人、中央军委委员、国务委员、国防部长李尚福。去年8月30日，李尚福也突然被失踪，不久他的3大职务被一次性免去。李尚福是被美国制裁的第一位中共将军，习顶着美国的巨大压力提拔重用的李尚福，成为中共建政75年来任职时间最短的国防部长，只有7个多月。还有一批中枪的，包括习亲自提拔重用的火箭军第一任、第二任、第三任司令员魏凤和上将、周亚宁上将、李玉超上将、火箭军前副司令员刘光斌中将、李传广中将、火箭军前副司令、后任中央军委联合参谋部副参谋长的张振中中将、火箭军装备部前部长吕红少将、装备发展部前副部长、后任南海舰队司令员的居新春中将、装备发展部前副部长张玉林中将、饶文敏少将、空军前司令员丁来航上将、陆军装备部前部长、后任中部战区副司令员的李志忠中将、战略支援部队副司令员、战略支援部队航天系统部司令员尚红中将等。据中央军委前副主席张震之子张晓阳透露，已退休3年的火箭军前副司令吴国华中将在家中3楼厕所上吊自杀。去年12月，专注于研究中国上层政治的咨询公司加拿大智库 Searchers Group 的分析师表示，到目前为止，我们在对中共火箭军的调查中追踪到大约70人被带走。而在二十大前，习查办了包括前中共政治局委员、中央军委副主席徐才厚和郭伯雄在内的170余名将军，数量超过了1927年中共建军以来在内战、外战、文革中倒下的所有将军的总和。
2016年7月6日，国防大学政委刘亚洲在一个会议上痛斥军队的腐败。他说，在郭伯雄、徐才厚掌控中央军委的十年里，军队成了什么呀？军队成了一个大卖场，什么东西都有价，什么东西都可以标价。在他们的把持下，军队成了一滩烂泥。这滩烂泥不是敌人陷进去拔不出来，而是我们自己陷进去拔不出来。但是到了2024年，经刘亚洲的亲友证实，刘亚洲已被秘密判处无期徒刑。火箭军大案连同刘亚洲被重判，表明中共高层内斗没有因为习的三连任、习家军占据中共高层最重要岗位而有丝毫的消停，相反更尖锐、更激烈、更趋白热化。实际上，中共高层内斗不是什么新鲜事儿，它是中共的老传统了。在习之前的历任中共党魁或党的实际最高领导人都在内斗中。江泽民当政时，先是紧跟邓小平与时任中共党魁赵紫阳斗，之后跟时任中央军委副主席杨尚昆、军委秘书长杨白冰兄弟斗，再之后跟当时的中共政治局委员、北京市委书记陈希同斗。2002年中共十六大上，江本来应该退休，却在会议期间由江的亲信、时任中央军委副主席张万年向胡锦涛发难，强迫胡接受江继续担任中央军委主席的要求。在胡锦涛当政的十年里，江通过他的亲信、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军委副主席郭伯雄和徐才厚架空胡，让胡当了十年傀儡。邓小平当政时，先后打倒了三任中共党魁，中共中央主席华国锋、中共中央总书记吴耀邦、中共中央总书记赵紫阳。毛泽东当政时，先后打倒了他的第一个接班人刘少奇、第二个接班人林彪，所有被认为对他的绝对权威有威胁的高官都被他打倒过。但是1976年10月6日，毛死后不到一个月，毛的妻子江青、毛的第三个接班人王洪文以及毛的御用文人张春桥、姚文元被毛生前任命的第四个接班人、毛认为你办事我放心的华国锋下令抓起来了。1981年，江青被控犯有组织领导反革命集团罪等四项罪名，被判处死刑，缓期两年执行。中共创始人毛泽东革命一生，最后成了反革命家属。江泽民好色，在国际社会已是广为人知的事了。媒体上有许多江色迷迷的盯着美女看的照片，比如2007年中共十七大上，江坐在主席台上，眼睛滴溜溜乱转，外媒记者拍到江色迷迷地紧盯年轻貌美的女服务员不放的情景，连女服务员给温家宝倒茶时，江也不放过紧盯美女的机会。江泽民与歌星宋祖英之间的丑闻更是家喻户晓。自从江宋勾搭上了之后，宋获得很多好处，当上了海政文工团团长，享受正军级待遇，连续24年登上中央电视台春晚的舞台，在悉尼歌剧院、维也纳金色大厅、肯尼迪艺术中心举行过独唱音乐会。据说江有好几个情妇，除宋祖英外，还有官至全国人大副委员长的陈志立，当过深圳市委书记的黄立满，中央电视台前主播李瑞英等。江泽民带头好色淫乱，他提拔重用的高官个个都是好色之徒。江提拔重用的中央军委副主席徐才厚也是个大色鬼。国防大学前政委刘亚洲曾谈到，中央军委总后勤部前副部长谷俊山与徐才厚之间的一段奇闻。他说，谷俊山给徐才厚献了女歌星，献了女演员，献了女服务员，这还不算，
他居然把自己的女儿献给了徐才厚。更令我感到敬佩的是，徐才厚和他女儿在里面巫山云雨的时候，古俊山就在外屋坐着。江的亲信、中共前政法委书记周永康有“百鸡王”之称。2012年，中共前重庆市委书记薄熙来落马后，媒体披露周永康长期接受薄熙来提供的女人，其中28名已经确认，包括歌手、女演员以及女大学生。周永康仅在北京就有6处行宫可以淫乐。知情人披露，周永康至少睡过400位女性，其中不乏一线女星及女大学生等各行业美女。中共前副总理张高丽2021年11月被曝对网球名将彭帅始乱终弃，闹成国际大新闻，但他仍然被中共当局以政权维稳的理由保护下来。彭帅在2021年11月2日的微博文字记录，张高丽在家中强迫他发生了性行为，并且竟让妻子在外帮着守着。中共国家安全部前纪委书记刘艳平在一个录音谈话中说，薄熙来在大连当市长时看上一个女模特队的队长，两人好上后，这个模特说他和一个渔村及一家饭店的老板有矛盾，请薄熙来帮他出这口恶气，结果薄熙来就把人家哥三给办了。咋办的呢？两个兄弟被罗织罪名关进监狱，老三被杀害，但薄被查后，官方通报仅称薄与多名女性发生或保持不正当性关系。刘艳平还讲，令计划当中央办公厅主任时，有一个山东的情妇是中国国际航空公司的空姐，被他看上了，看上之后两人经常在一起享乐，但是空姐总在天上飞来飞去，令计划觉得太不方便，就想办法把她调到北京，先解决进京户口，户口解决了再解决房子。买房子找谁呢？找了当时的铁道部长刘志军。房子在哪里呢？距中南海很近，在西单商场附近，面积约200平米，4万人民币就拿下了。之后令计划决定把那个情妇从国航调到全国人大上班，先解决入党问题，再帮他将事业编制变成行政编制，变成公务员。总之，为了跟这个女人淫乱，令计划什么都敢干。令计划的情妇到处都有，中央电视台、国航，甚至连中南海音响室的副主任，中共政治局开会，中共政治局常委会开会时搞录音录像的那个女的也是他的情人。2012年12月3日，在中央编译局工作的山西师范学院女博士常燕，在网上发表长达12万字的文章《一朝忽觉惊梦醒，半世浮沉雨打萍》，披露了他跟比他大20岁的时任中央编译局局长伊俊清17次开房的经历，吸引众多读者的眼球。伊俊清因此被免中央编译局局长职务，成为中共18大后第一个因生活作风问题被免职的省部级高官。伊俊清的丑闻曝光后，钱江晚报以满嘴马列、满腹道昌为题发表评论说，一个长期从事马克思主义文化哲学研究的副部级高官，用他满腹的男道女娼，将他整天挂在嘴上的高尚革命情操糟蹋得满地乱滚。中共少将张金昌在2015年第一期《炎黄春秋》上撰文披露，中共官方通报说，海军副司令王守业把玩弄女性当成他最大的精神享受，他在外地某校学习40天，还让情人去陪了他7天，他每次出差走到哪里玩女人就玩到哪里，尤其要找雏妓处女。据凤凰网报道，王守业在任职期间先后花1200余万元包养了分别来自
南京军区文工团、总政文工团、北京军区文工团、陆军军事学院党委、总后勤部一办的五个情妇。2006年第21期《检察风云》报道，王守业有多名情妇，其中相对固定、时间最长的是蒋某。蒋某原系某大军区的文工团演员，被王守业相中后，便与之勾搭成奸。2001年，王守业晋升为海军副司令后，蒋提出要与王结婚，王不同意，两人讨价还价好几年都未能达成一致。无奈之下，蒋某决定向中央军委领导举报王的丑行。最后，王守业真的因这个情妇告发而东窗事发。在江和江提拔重用的这些银官的带动下，短短几十年间，党政军学民东西南北中，官场商场校园，几乎社会的每个角落都变成好色之徒淫乱的地方。甚至连中共最高级别的大和尚、中国佛教协会会长释学成也成了纵情声色的花和尚，与多名尼姑发生不正当男女关系。2012年1月25日下午8点12分，前中共党魁胡耀邦的长子胡德平在新浪微博中写道：“我们的官员96%都贪污包二奶，这样搞很危险。我们欠人民的已太多，不要总是拿人民当傻瓜。奉劝一些人不要过于迷恋权力，人民不跟我们玩了，我们就玩完了。”